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彩味。梨和萝卜大家都不会陌生，平时我们也都只是把萝卜当成蔬菜来食用，把梨当成水果来食用，却从来不知道原来它俩可以组合起来一起食用，而且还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把它们放在一起煮水喝，还有很多让你想象不到的作用。大家一起跟着视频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可以准备一个大碗，然后把梨放入清水里边，我们利用食盐来把梨皮搓洗干净。这个梨皮一般比较厚，而且口感还有一点发硬，所以就有很多朋友在吃梨的时候都喜欢把梨皮削掉，因为它不是特别的好吃。其实梨皮的作用非常的多，扔了实在是可惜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把萝卜也清洗一下，可能萝卜的表面会有非常多的泥土污渍，所以好多朋友都不爱慢慢清洗，会选择直接把皮削掉，这样就可惜了。其实萝卜皮也是有着非常高的食用价值的，而且萝卜皮中还含有芥辣素，同样对身体是有好处的。接下来我们再用清水漂洗一遍就可以啦。现在先放在一旁控干水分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小把枸杞，我们加入一小面粉，再加入一点清水。我们把枸杞搓洗干净，枸杞上面会有许多褶皱，可以利用面粉的吸附力把灰尘搓洗下来。可以用水多冲洗2遍。现在加入清水，把枸杞浸泡着备用。现在我们来把梨切一下，对半切开，分成4份。再把梨核去掉，因为这个汤我们是要连着果肉一起吃的。现在把梨切成小薄片，这样切营养容易被煮出来，切得越薄煮得越快，会比较节约时间。入秋后，不但进入了宝妈们都很烦的季节交替时节，而且早晚温差大，孩子特别容易感冒咳嗽，所以每到这个时候，我家呢都会从日常的饮食上开始注意，从食疗入手，做好预防工作。切好的梨片放入清水中浸泡着备用，这样可以有效地防止氧化变黑。现在我们再把萝卜也切一下，萝卜不需要太多，和梨差不多的分量就可以了，也是需要切成薄片，切得越薄煮得越快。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现在锅中烧水，煮的时候可以多煮一些，一家老小都可以喝哦。水量要一次加够，盖上盖子。我们开大火把水烧开。水开之后，我们把梨和萝卜放进来。先用大火把水煮开，然后再转中火煮15分钟，把萝卜和梨煮软。现在我们再把泡好的枸杞放进来，加入枸杞既可以增加甜味，而且这样做出来汤汁会更滋补更营养。再加入一小把冰糖，用勺子搅拌搅拌，把冰糖煮融化。现在入秋后天气会逐渐干燥，在觉得咳嗽痰多的时候，都可以适量的吃点冰糖。现在把所有的食材搅拌融合，把冰糖全部煮融化。大约4分钟左右的时间，现在就可以关火了。
这样一道营养又解渴的养生汤就煮好啦。把这几种食材放在一起煮，不仅营养非常的丰富，而且味道又香又甜，非常的好喝。现在盛入碗中过后就可以直接喝啦。这碗汤的做法简单，食材丰富，而且里边的每一种食材口感都比较好。这道汤做好一家老小都可以喝，尤其适用于秋冬季节，气候干燥的时候。这两种食材它们也都富含了丰富的维生素、膳食纤维、碳水化合物等多种的营养，在秋天这样熬汤水喝对身体特别好。如果你在秋天容易喉咙痛不舒服的话，今天的这道白萝卜和梨子的美食您一定要学一学。里边的萝卜和梨都煮得非常的软烂，吃起来口感非常的好，连孩子都非常的喜欢吃哦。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美食视频，记得关注我哟。我是雅雅，感谢您的支持。